莲县政府在2019年率先全国成为第一个智慧教育中心，致力于县内亲师生的科技设备创客推广课程等等。为了使城市语言教育推广更全面，县府为县内的国小学童采购了多元化的创客套件，包含了桌游、光环板等等，期盼学校及老师可以善用智慧教育中心多样服务，搭配各式教材，点燃孩子对城市教育的学习动机。花莲县府自智慧教育中心成立以来，致力于县内亲师生科技设备创客推广课程等。为了使城市语言教育推广更全面，8日下午在智慧教育中心举办花莲县科技赋能教学应用发表会，邀请协力厂商晋元国际打造多样化的创客套件，从新机器人城市桌游到光环板城市搭配电脑的操作等，吸引县内多所国小老师前来聆听。这一次其实就针对我们的从3年级开始就全面实施城市语言来做一个说明，它其实是框在我们整个智慧教育里面的其中一块。无论是105年、106年到一直接下来，我们每一年都在做城市语言的这个师资的培力的部分，而有这些基础才有现在的这个我们的智慧教育中心。所以刚才我们看到刚才那个门，我也觉得蛮有趣的，如果可以应用到每一个学校的班级，那小朋友都一进去，老师就知道哪一个孩子到了，哪一个孩子没到。自2018年3月成立全国首座的智教中心后，花莲县府大力支持并不断挹注新能量，一年半来参访上课总人次超过4000人，总参访团体数超过50个单位，国外参访团体包含韩国、泰国、德国、日本等，期盼透过多方合作，点燃孩子对城市语言教育的学习动机，培养学生对生活科技的发想和热忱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